第十一题，大安在距离岸边20公尺远的湖中划船，它在湖面上连续每秒制造两个完整的水波，两秒后第一个水波恰好抵达岸边，请问你当时湖面水波的波数为多少？他告诉我们在湖面连续每秒制造两个水波呢，是可以告诉我它的频率，也就可以知道波的周期。但是在这一题里面，我们基本上用不到这件事，因为他已经告诉我了，我们的两秒后第一个水波从距离20公尺的地方到达，所以我们晓得所谓的速度呢，就是花了多少的时间，走了多少的距离。今天我花了两秒钟走了20公尺。所以我的速度呢，应该就是每秒10公尺，所以我们就晓得我们的这题答案呢，应该选的是 B， 每秒10公尺，这就是我们第十一题的答案。